叶先生，今天是什么风把你吹过来了？今天来是想请教燕总几个问题。这样子啊。这是你们之前提供的实验报告，我摘录了几段，里面有标记的地方，希望燕总能给我一个解释。3份报告中，所有的费用支出，都显示实验室在反复收集同一个子项目的实验数据，而且数据之间没有变化。我想知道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。这个具体实验上的事情，属于科学研究范畴，翻来覆去研究验证是很正常的事。好啊，那我能见一下这个项目的负责人吴天明教授吗？可以，可是今天不行，他今天在外地做一个很专业的报告，不如我们再约个时间。好啊，那就希望能够尽快安排，辛苦了。叶家凡，我的电脑修好了吗？我跟你说，这个稿子呢非常的重要，这是关于第9中学旁边垃圾堆的问题。在学校的时候，你就最爱多管闲事。记者这个职业真适合你。那是。哎，对了，你刚说什么？好像远树的生日就快到了，具体是几月几号？对呀，8月19。啊，对，8月19。你准备送给远树什么生日礼物啊？还没想好呢。不过谢谢你提醒我，这工作一忙我就忘了。我的主编找我回去编片子，我就先不跟你聊了。好，我先走了。去吧。那钱就交给你付了。哎，元硕，快看雨辰！第9中学，大家看我身后这块空地，这里堆满了建筑垃圾。这种情况已经严重影响到第9中学广大师生的出入。你行了你，看了7年还没看够啊？你不怕7年之痒？我看不够。哎，对了，过2天我生日，我搞个派对，咱们哥们儿好好庆祝一下。好，你想要什么？直接给我们开单子啊！我什么都不缺啊，咱们哥4个聚在一起，就是对我来说最好的礼物。只要带张嘴过来。谁要是带礼物过来，都给我轰出去啊！来，好嘞，就这么定了。谁还记得是谁先说永远的爱我？哎，一飞，那地方查到了吗？有什么线索？没有啊，我都找遍了，还真没有那个地方。好事啊！如果这个地方不存在，就说明你的预感可能出错了。那么可怕的事情就不会发生。但愿如此吧。是谁先说永远的爱我？喂，下雨了，回不回去啊？不回。你们2个过来。走啊。Hello， 我叫何小倩。叶先生您好，燕总已经在等您了，请。好。
教授，这个制剂的配比对不对？这位就是吴教授。吴教授，这位是叶先生，是我们美国风投公司的代表。吴教授，你好。吴教授，久仰大名，今天来是有几个问题想要具体请教一下，是吧？我调阅了你们之前的研究报告，发现实验室在反复收集同一个项目的实验数据，而且数据之间没有区别。从一个商人的角度来看，这难道不是一种资源浪费吗？加点一氧化碳。你不觉得你问的问题很幼稚吗？不要打扰我工作，让我的助手回答你。您好，您刚才提出的几个问题呢是这样的，虽然他们的数据是一样的，可是具体的表现方式却不一样。我带您看几个研究视频。叶先生，不好意思了，我忘了告诉你，吴教授这个人名气非常大，但脾气也非常大。他平常最不喜欢别人在他做实验的时候来打扰他。可以理解。快灭火！灭火！我说过多少次了？实验室不是动物园，你不要随随便便把人带进来，哦，打扰我工作。哎，要不要再给你炸一次啊？要不要？要不要再炸一次？先走吧。要不要再炸一次？要不要再炸一次？要不要再炸一次？和你说了多少遍了，让你别乱动！你怎么搞的？差点把我们炸死！真是不好意思，没想到会出这种意外。吴教授就是这个脾气，平时我见他发飙的时候那是多了去了，希望你不要见怪。没关系，科学家多少有些怪癖吧。理解万岁。那我今天就不留你了，我还得回去看他的气消了没有，安抚他一下。好啊，回见。什么地方不对劲？也就是说，画面里的场景出现了。对，没错。可是这样一来，你的预言就会变成真的了。远树会杀了童雨辰，一个根本不存在的地方由远树和雨辰创造出来了。我现在不得不认为我们担心的事情一定会发生，而且马上就会发生了。李飞，你先别着急，我现在去接你。我们先商量一下，再决定怎么办。远树和雨辰就在紫藤公园，我现在去制止他们，你马上过来接我。